锵锵三人行，这个义军呢、啊、是在咱们当中算是见多识广的。没有、啊、因为这个头发长见识短。没有，你头发不长，而且你去过的地方很多我都没去过，是吧？我发现什么地方好你不去什么地方。你去过很多地方他也没去过。对啊，石家庄我都没去过。我们去过很多地方他没去过。哦，明白了。晚上你们一起去过一些地方。对对对，也可以去，对对对，现在女的什么都能干。啊，但是我说的是，他去过这个那些战火纷飞的这种地方，这、嗯、在咱们凤凰里边很出名的女记者是吧？感觉都是不要命的，啊！但是所以他也见过我呀，有一些、啊、这个虽然我是隔山观虎斗、嗯，但是有些事情啊触动了我的神经，有些事情触动了我的神经，嗯、就是说啊，两河流域的文明啊，这个 ISIS， 这是要干什么呀？我的天，这是一些什么人呢、啊？他们毁这些东西，以前那个塔利班也毁过嘛，是因为是伊斯兰教是不能，就两个原因，第一是他们不能见偶像，就是这种就有具体人像的，比如他们那时候毁佛像，就是因为不能见偶像这个东西是违反他们这个教义，他们是属于原教旨主义，就是要特别强调这个纯洁性的。第二一个点呢，就是他们对于伊斯兰教之前的文明是不是很在意的。啊，就是比如说在伊朗啊，伊朗它其实很好玩，它的那个宗教也是阿拉伯人的宗教嘛，这样过来的。那么他们自己其实过去有很多的文明的，比如说那个叫做那个波斯波里斯嘛，就那个地方有一个很就是居鲁士大帝，就是那个时候那个地方以前是很荒芜的，其实是一个古文明，但他们自己也不重视，因为那个是伊斯兰教之前，他们就认为是万古黑夜，那东西都不在意。后来是他不是受制裁了，没钱了嘛，搞旅游业把它又给修起来，就。还有他们这个不能见不，他们对古迹的保护是特别跟我们概念不一样的。你知道那个沙特阿拉伯，他不是很多那个穆斯林去朝觐嘛？那个地儿现在搞房地产、修酒店，把最早的先知的那种那个遗迹都给他们都不在意。他们的比较极端的宗教人士就认为说，只要保留了，他就是偶像崇拜。那个房地产开发商给乐坏了，到处都有保育人士，对吧？这不他们我不在意，都毁了。但是所以他不在意。你觉得这帮人还是自己认为自己真的是原教旨主义者吗？有意思，这个是最近你看那个《大西洋月刊》有一篇特别长的文章就讲这个事情，他就说美国是不是政策错了，就说我们就把他们看作是一帮疯子，一帮就是食古不化的人，所以我们对付他们办法只有把他们全杀光，就这样子。那么他就分析了，其实他们的理念其实跟基地是不一样的，他们认为自己是最正统，而且呢他们那个头啊，他是说是继承了这个先知家族的那个血脉，就相当于你从中国你搞复辟帝制，你搞出一末代皇帝家的人，就这样子。不是，所以如果你真的相信你是原教旨，对吧、嗯，那么好，你反对偶像崇拜，你砸了这个偶像、哎、可是实际上啊，他们抢了很多这种偶像是卖钱的、哎、是我个人他认为他不是宗教，对，我个人认为是宗教，包括这个人质，对吧，斩头，那么他跟他所相信的教义是不是都能够自圆其说、哎、包括就是说，哎，咱可以做买卖，谈买卖，这人质你给钱不给钱是吧，我斩一个呢，你那放一个飞行员，那不是放一个囚犯，你放了我给你换，他这些行为也是原教旨主义吗？确实是我个人认为是很多你看到的所谓都是打着宗教的幌子，其实后面是很多利益的这个政治的这个交换，他要扩大他的这个地盘，他要建国嘛、嗯、他认为从来就是说要复兴他这个文明必须要有一个地盘在那里等等，那还是说所以他是利益，我觉得他是利益，为了不是还有一种真的叫原教旨主义、嗯、我相信就是说，因为老实讲我在文革的时候也见到过，就是说为了一个原教旨手段是可以不择手段的，这也是一种信仰。有些人认为为了实现那个采取什么手段都是从权都没关系。他们这个我觉得基本上用两个字来描述就对了，土匪。你觉得是土匪？这是我告诉你，有一种土匪是最坏的土匪、嗯、以宗教之名来当土匪的。因为呢你是土匪的话，我还说你是土匪我跟你拼了哈，抓他什么，他也认自己是土匪。可是以宗教之名来当土匪的话，他来呢，他你来打他呢，他就可以说了很多很多乱七八糟的话，比方说毁那些文明啊，他们也有话说嘛，他说你们欧洲人什么到处侵略，不是抢人家东西吗？抢的过程里面不也卖吗？也打毁坏了吗？等等哈，也卖钱吗？等等。所以然后因为我们只能从土匪相信一个什么呢？丛林法则，丛林在森林嘛、嗯、就谁赢了
Might is right， 这权力就是一切哈、啊。他打赢了，然后最野蛮嘛、啊，等于是 barbarian 那野蛮人的那个野蛮，野蛮怎么讲？野蛮，野蛮，野蛮就是雪地里的，这是沙嘛。因为你看到他们做所有的事情呢，完全不协调的，不配合的，根本跟他们自己说的话，还有跟他们自己号称相信的事情。反正他们杀女人杀男人什么都杀，甚至互相来杀，动不动的杀，就是土匪嘛，最简单的土匪。包括跟他们，包括跟他们一样信原教旨的，就有另一派人、嗯、他们也是有声称是先知的部落的，就过来，他们就认为其实真正我们要做的是与世无争。就同样从这个从同一个这个意识形态里面出来的，也有人认为他们全做错了。那么他们其实干嘛要做这些事情，又杀人啊，又回这个就要回古迹，其实打名号呀。就是他们最早跟基地组织是有争夺的，其实他们在怎么讲，在打响他这个招牌，你看我们又干了什么，杀人也是。你看有一个组织，咱们前一阵说过，就是尼日利亚那个叫伯克圣地，伯克圣地现在已经宣布向这个伊斯兰国 IS 效忠了。是，就是伯克圣地，你看这个组织当时就是说法国那个查理月刊才杀死十个人吧，那个时候他们同期在尼日利亚杀了2000人、嗯、也有这种就是性质。我就觉得就是当然啊，就是西方人也别那么觉得自己永远代表正确、嗯、就是因为就像你说的帝国主义当年也有他的野蛮、嗯、就比如说你火烧圆明园，当时法国那个作家雨果不还谴责吗，说英国和法国这俩流氓跑到中国火烧了这个万园之园，这也是受到文明谴责的。是，现在他们好像更新了他们的文明观，对吧，把他们当年虐杀印第安人什么给忘了似的。但是我现在要说的是这个 IS， 我觉得太可惜了。你知道，就是因为我觉得就是这个人类的这种一个古迹啊，一个大佛呀、啊，他的年龄比我们长多了。你在世的人，我们这边啊，东方西方伊斯兰文明西方们谁对谁错不太重要，你咱们这辈人死光了就没了，对吧。可是金字塔多少年，它比我们人类历史更长，可是你要在这一代人当中你把这个给毁了，这是再也没有办法。所以我想给你们看看这个图啊，就是这个我收到这个微信朋友圈，我给大家看看，你看可惜不可惜。你看这是什么，萨马拉大清真寺，曾经是世界上最大的伊斯兰教寺院，建于9世纪，该寺于2005年毁于北约的一次轰炸。这已经中国新疆有个塔跟它一样的苏东塔一模一样。嗯，这是你看建于九世纪啊，这上千年的。你再看下边，毁了就战乱，然后这就是著名的巴米扬大佛，阿富汗巴米扬佛像群，身高53米啊，这俗称西大佛，1500多年，塔利班政权在2001年用炸药把它炸毁了。然后你再看下边，这个是什么？叙利亚的布基拉古城。从公元20世纪啊就保存到现在啊，这个古城中心是个壮观的罗马剧场。这个2009年到2014年因为叙利亚冲突遭到数次炮弹袭击，损毁严重。你再看下边是什么？阿勒颇大清真寺。所以你说他毁的，他这是清真寺，阿勒颇大清真寺可以追溯到公元715年，是世界上最古老的清真寺之一，相传是一位先知的父亲的墓地所在，是吧。2013年叙利亚内战将其化为一片瓦砾。你再看下边，这就是最近 IS 毁的伊拉克的尼姆罗德古城。咱们在美国大都会博物馆里都看到有这个，英国也有、英国大英博物馆也有。亚述古城，公元前717年，你说距离现在这是多少年了，恨不能快3000年了啊。过去一直是亚述帝国的首都，然后呢2003年美军侵略期间这座古城毁于洗劫，这都说不清是谁洗劫的了。目前很多物件是在国外的博物馆里展出。你再看下边，这个是伊拉克的约纳墓，据说这是基督教先圣约纳的长眠地，历史可以追溯到公元前8世纪。这个墓啊，对于基督教徒和穆斯林教徒都有着非凡意义。但是2014年 ISIS 将其挖掘出来并且彻底炸毁了，哎呦，现在完全见不着了。再看，你看
这就是这阵儿 IS 放出来的视频嘛，他们在这个捣毁摩苏尔博物馆的雕塑，这是摩苏尔博物馆，拿着大锤子就这样公然，而且他是公然向全世界宣布。你再看下边，你看就这么不，哎呦，这个珍品啊，这个价值连城啊，这个砸碎了再也没有了。他们对他们说，就是那篇那个分析文章，他就讲啊，他们的教育，他们所相信的一个就是教义里面，是他们最后要跟西方的这个军队在一个地方要进行一场这个决战，所以他们现在所作所为都是想把美军骗来，就在这边去决战。还有一个你刚刚讲这个毁文物事情，我想到一个我一个英国朋友给我讲的特别感人的事情，就他自己就是去阿富汗嘛，然后想去看那个巴米扬大佛，那时候已经被炸了，已经全炸完了，但是呢，他那天是清早特别早他还去了。很感人的是，他说就发现很远的地方看过去呢，因为他那个体积特别特别大，不是在山洞里面有这么一个形状出来吗？他忽然觉得他还能看见，因为他说不在意里面有没有东西，他那个轮廓在，他那个冲击，他一下就觉得那个东西，他说还在的感觉。嗯，这个我觉得特别感人，就是他能够体验到这种古迹带给人的这种美好的情绪还在那边。就是你看这些人哈。不管是塔利班还是伊斯兰国，他们连杀人，而且是不是普通杀一个人啊，砍头等等都可以做不怕的时候，这些东西对他来说是什么呢？就算没有那种种种的教义哈，没有说我们不要崇拜什么其他偶像哈，除了我们真神以外，就算没有这个，当这样一对比，你我们对他做这种种种的毁坏文明怎么会有什么惊讶吗？等于是说在他们眼中连人杀人用这么粗暴的方法哈，都愿意做的时候，所以倒过来呢，会有人会问啊，今天很心疼，觉得很遗憾这些文明啊。现在假如在前面有人拿着枪指着你，文超，这里有一群小孩，这里是一个2000年的古佛一群、OK， 同样20个小孩，20个古佛，2000年的，你要我毁坏哪一个？你怎么样选择？因为你假问自己这种问题呢，你就可以逼自己去面对价值观的问题。是当他们的选择是说，我都杀，都就是，可他们是又杀了人又毁了佛。对，他们的选择就是没得选，全干掉。我说你怎么样选？我说我们会问自己怎么选。当我们说我们心疼的时候，哈，对。咱们先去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接着说说帝国主义。没有，我说这刚说到文明的概念嘛，我干嘛要说我们想象自己一群小孩在这边，一群佛在那边，我们是怎么样选择呢？啊，你说啊，人嘛，就那个什么历史文物，那当然你孩子得活着呀。对、啊，你要是只能选一个的话，对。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你有一个价值观的问题哈。那对这一帮人来说，他们的价值观就你刚也说嘛，都毁了。都不要了啊！他们基本上就是土匪嘛，我们不要再相信，不需要再讨论那什么原教主义，他们这个那个，他们相信的就是说，赢出来生存下来的人哈、啊、才是对的人。可是他们没有生存危机啊，我觉得他们天天卖石油很富裕的。不，我在想，就是中国历史上，我刚才说嘛，就是像阿房宫那些，就一把火化为焦土，是当做一个功绩记载下来。比如说我这个一个新的王朝取代一个旧的王朝，我必须把前朝东西给毁了。嗯。但是我不知道就你们有没有去过土耳其，有个那个索菲亚，对，它里面是它本来是一个教堂，就基督教堂，后来。改清真寺了，其实房子都在，然后里面是那个穆罕默德和基督两个人就在两面墙这么对着，哎，这就是文明的进化呀！我干嘛要把你烧了？我可以共处啊，没错，这不是最好的例子？没错，所以 我觉得这个很好。对啊，其实中国也有很多这个庙啊，他曾经做过道观，对，但是后来又改庙，是吧？后来又改了什么？他但是他这个建筑还是这个建筑。
对，所以我说他们就是土匪嘛，他们没有任何的文明的，别说进化，他们没有文明，基本上就相信我要存在，而且用我的意愿去存在哈。那你说他们没有危险吗？没有啊，他们没有活得很好啊，他们觉得说，哎，我只要不做这样，我就会被杀，被其他部落来侵略。他们别忘记，在他们那个区哈，只有一个生存法则，就是我要活下来，我不会管别人的死活。我觉得我们的什么原教主义什么乱七八糟的都不用想它。还有一些，可是有一些受过西方教育的那些年轻人，不也都跑到他们那儿去了？就我们觉得不可理解，西方教育的失败，这真是说明西方教育的失败。我觉得就是说你教，所以哎，我现在又在想起，当然这个 IS 我是劝不了他了，但是我是说啊，就是我一次又一次的提起啊，这个当年北大的校长蔡元培先生说的，越想啊越有道理。就是说啊，中国人没有宗教，但是他提出美育带宗教，就是我们应该有一些美的教育。就是哎，包括我曾经说，很多中国游客在博物馆里大声喧哗，你不用教他文明，如果他能从小受到一些欣赏这个美的艺术品，他能有点这个审美细胞，你觉得他会在蒙娜丽莎面前大声喧哗吗？他不会，他会被吸引。不会说看不见，看不见人太多。对，但是有可能。但是就是说，这种文明的这种东西，你说两河流域的这个文明多少年了？它可能是最早的，是它可能是最早，甚至就是说，古希腊的文明都是从两河流域的文明。古希腊人呐、啊，进入文明之前，两河流域的文明已经存在了2000多年了。这个楔形文字，甚至包括咱们现在说的，哎。六十进位制就是分成360度，一个圆周分成360度，包括这个星期，星期一星期二一直到星期天，甚至于圣经啊，里边的很多故事啊，最早来自于就是叫两河流域这个地方的文明。那个在伊拉克其实最有名的一个地方叫智慧宫，就当年就是穆斯林他们最昌盛的时候翻译了那个古希腊的典籍，就是他们的一个外文翻译局。就那个地方呢，它其实当时是穆斯林，就是他们主持啊，阿拉伯人主持，有很多外族的和新被他们统治的这个穆斯林去翻译这个东西，这个东西保留下来，后来成为文艺复兴的种子呀。就是他们其实保留了欧洲的文明，但是很好玩的，就有人后来就说到一些细节，就说他们呢是一些实用主义，他们翻译就是古希腊典籍的时候，比较注重的是他们里面讲地理的、讲医药的、讲这些东西，关于美学、哲学的。政治的他们就没有翻，甚至有人讲说那个亚里士多德的就是著作他们都翻了，就一本政治学没有翻，导致了。但也有人说他们那时候能知道那么有预见性吗？就是君主和臣民的关系能这个我小时候中学历史课本学的最有名的，为什么是西方法治的起源？就是汉谟拉比法典。对啊，古巴比伦的一个国王汉谟拉比法典就公布的，就很详细的这个法律。哎，就是在伊拉克，就是在伊拉克这些遗迹，所以我就觉得你说这些人，哎，我本来是啊完全不能理解的，可是让我有一个可以理解的地方，是因为我看过一些中国文革的红卫兵干的事情，这让我能理解。所以你认为他不是原教旨，他就是一帮土匪，可是我因为有过文革时候的一些个记忆哈，所以呢，我能够知道人呐、啊。在一个相对封闭不让你接触别的思想的情况下，是很有可能被洗脑到一个，就是说完全是因为一个观念。你比如说那个时候的红卫兵，就是说首先你树立给他一个观念，就是说破四旧，旧的东西代表是最差劲的垃圾一样的东西。如果他相信了这个，你看他把那个孔庙，把那个屈服的孔庙，为什么到最后人家台湾那个孔子多少代的那个孙子叫孔德成啊，还是叫什么？最后就哪怕两岸关系好了，人家都不回去啊，伤了心了。没有你把人家祖先人的这个坟呐、啊、尸体挖出来，这个这样的弄 啊，那当时红卫兵这么干也是原教旨啊，就觉得这我是正确的主义啊，我在铲除你这些东西、啊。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的东西，当然有你说的哈。因为最近前两天我坐飞机看 New York Times 纽约时报，有一篇文章很好玩，访问一个英国的信奉伊斯兰的
曾经参与恐怖分子，他现在出来帮忙人家脱离那种组织。他说刚开始就是被洗脑嘛，他总是一些学校被欺负的男生啊，就有一群大哥哥过来给他看一些单张哈、啊，就反对什么非伊斯兰的其他人，怎么带他一起去打人等等。刚开始他是相信一个东西，就像你说的被洗脑，他真的相信，非常痛恨黑人，非常痛恨其他的白人等等。OK， 可是访谈他谈到一点很好玩，他说，可是到了第三次、第五次去打人的时候、他觉得打人那个快感才是他最过瘾的，那个感觉那个膨胀，哇，我那多么伟大，我突然那个。每打一次好像吸毒一次，那个毒瘾啊更深更大。你说的太深了、你说的太好了，你这就是那句话讲啊，革命到最后啊，就革命杀了自己的孩子。你知道，就是一开始是因为一个理念一个理想，可是具体干的时候，这就是为什么咱们一直存在的这个争论，就是说为了达到目的可不可以不择手段。如果是可以的，就是我们的目的是正确的，如果我们允许不择手段去达到这个目的，接下来啊，你的这个手段呢、会释放出你心里的很多恶，就人性当中的很多恶，甚至到最后啊，你的这个手段变成了目的，目的只不过变成了招牌，变成了幌子，就是有时候人呢是会发生一个微妙的最后的一个变化，一开始是冲着理想去的，可是到最后在这个执行过程中啊，哎呦，杀人的快感可能代替了一切、你说把这些最懦弱的人突然间变得非常强大，把这些个坛坛罐罐砸个稀巴烂，砸到最后你就是砸出个乐了，你就开心了，是吧？咱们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听说这个 IS 啊，在西方青年有一些粉丝啊，这个粉丝啊，他也是出于好几个理由，一个就是咱们说的这个原教旨，就是他们认为的这个信仰，另一方面呢，就是认为啊，对于这个战斗激情的这种快感，甚至还有一种人，你知道吗？就觉得他们酷，对啊，就是这叫哎呀，中国武侠小说最喜欢一个词儿，快意人生。就叫快意恩仇，哎，这个人干到无法无天是会有快感的，没错，对吧？他们是最原教旨的这么一个主义，但是用了最先进的什么 Twitter 呀、YouTube 这些东西去传播他们的就这个想法。但我看了一个报道说，好多这个西方年轻人去了以后啊，以为自己马上去打仗了，结果叫他们到后面去洗盘子、洗内裤，都干那个，因为他没有经过训练，打不了仗。后来很多人就哭着要回来嘛，说你说想杀谁就杀谁，对吧、想见着女的想抢过来做老婆就做老婆，那你说这种人生他多么的你心里的恶，我不羡慕你心里的恶，我们去当土匪对，英雄嘛，就像说很多西方的人觉得在他们眼中这是英雄啊，他们看到他们没有，特别人不在当地，你没真的看到亲眼暴力那种恐怖的，你远远看到啊，他说什么反帝国主义，对不对？然后真的那种痛快。哎，你从某种程度上，你像当年就是格瓦拉，一直到现在都是人们的偶像。可是究其实质，格瓦拉干了什么呢？他带着武器在另一个国家成立反政府组织，然后也是打游击这么干。没有了，他成为偶像不因为他去反政府。是因为他那种坚持，当然他的造型很重要，很酷，对，他的雪茄呢 ？OK， 重点往往成为大家去崇拜的英雄，在于说可以选择的时候，他付出了勇气。比方说，他知道危险的，因为我、特别对年轻人来说，浪漫那种浪漫，因为勇气哈、其实很好玩的。年轻人不晓得什么叫恐怖，他们想象一种情况说，说经常会焦虑。啊，面对一种危险的时候，我到底有没有勇气？那当你看到一个好像人物有这种勇气的时候，你会去崇拜他，去认同他，就愿意付出，拿出那种勇气嘛。我觉得像他那个很多包括同类的人啊，就是我们认同他那种勇气。那造型真的非常重要，造型也重要。对。
它其实原教旨啊，其实它的含义就是回到最本来的那个东西，就是我们本来是什么什么样。嗯，那么其实切格瓦拉他当时为他能吸引那么多人，就是说他认为我们就是北美啊、哦，我们这个南美洲啊，这个大陆是那么的富饶，但是为什么变得这么的贫困？就是底层人民生活是那么的贫困，其实要变成我们本来应该怎么样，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原教旨其实就是这个是伊斯兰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它的文明最早是被蒙古人打了一下。整个败退了以后他就一直没起来，后来又是被这个西方文明又打，然后呢他们当中诞生了这个民族主义，之后这个民族主义在跟这个以色列的战争中又被打败了，就他不断的在找说那我们失败的我们文明的复兴的根源到底在哪里呢，所以那就有人就提出说我们要回到最根源，那就是我们要穿袍子住帐篷不能用电，要回到最早，那本拉登不就是这样吗？对，不准看电视，对对，就这些东西他们认为是最本的。但自个儿看呢、啊、接着为您播出健康新概念。那么他这个本源常常有的时候